小朵子，那个快活的是小朵子啊。我找到。那你还去？歌的孤寂，小朵子，小朵子，你快点送我点，送我点好东西来。小朵子，我要个东西啊。问小朵子要个啥呢？小你哪儿去了？欢迎童家堂啊。你这要毛一句话，我就知道是你了。刷个飞的吧你。刷你个飞的吧，刷狗飞的什么呀？我看有什么，别瞎说啊！飞机个十百千万是吧？飞机多少钱？飞机多少钱？我问问小，欢迎，我问问他。刷奖，爆奖那种，你刷爆奖，中了奖你再给我，中不着拉倒，行吗？
干嘛这么讲话？我希望你过得更好，我也不会放不下。你真是看着我，你确实应该听你爸。只有看着你的背影，我才能说出心里话。曾经的照片还留在那个房间，曾经的一切还印在我心里面。感谢你曾经来过，就算你是个过客，我也无法的舍不得。我说的每一句话你都听不见，对你的一幕幕不断的不会玩。你刷那个啥零的啥的中奖的，就是普通那个便宜的就行，那个中奖了之后就几率特别高，六分那个六分不是是六分吗？零的是不是六分啊？零的六分，你刷零的吧。你人怪多，多吗？这里边这么多大哥。哎，小样，哪有啊？上热门人就多，上不上热门人就少。你不是呼叫大哥了吗？我们老大。哎，对，50倍，对，就这个，不这么刷，就是一个一个点吧，应该是，我不知道怎么刷呀。